来到甲仙，不能不吃道地的芋头。位于高雄甲仙的统帅芋冰城，是甲仙数一数二的芋头冰。统帅芋冰城经营已进入第三代，原本是以炸芋酥片、炸芋酥条起家，经过研发创新之后，开发为芋头冰。由于甲仙的芋头产量较少，也因此老板除了会采用甲仙芋头之外，也研究出使用别种芋头也能制作别有一番风味的芋头冰。选好的芋头，那好的芋头，一颗芋头里面大概只有三分之二是试用而已，一颗每一颗啦，平均来讲，一颗是三分之二试用而已。那把好的地方取下来，削完皮了以后，好，再把它切一切，再下去像我们在熬汤一样。主要商品以芋头产品为主，有芋头冰淇淋、芋头冰棒。我们主要商品就是芋头冰、芋头饼为主，就是以芋头的加工类的东西，芋头产品为主。我们冰淇淋的特色就一般外面的冰的话，哈，有分水冰，就是像那种冰沙类的哈，水冰啊，那还有一般的冰淇淋，就是属于奶质类的，奶质牛奶类的。那我们这边的芋头冰是属于淀粉类的，那芋头本身就是淀粉，那我们自己的芋头冰不添加牛奶，也不添加香料，所以它的颜色并不像外面的芋头冰说是所谓的一般都认为是紫色的。好，这边的芋头冰就是原色，其实刚打出来是白色，那后来慢慢会颜色慢慢加深啊，但是也不可能变到紫色啊，芋头本身不是紫色。加工类的有紫芋酥、方块酥。一般我们芋头的加工品哈，就是说做糕饼类的，比如说千层皮，一般就是千层皮，或是用凤梨酥皮去做啊，里面就是芋头馅。那里面的变化就是说，馅里面去加装别的东西，有些加蛋黄的，我比较传统，我们早期在做就由加蛋黄的开始。那再来就是做千层皮的那个像紫芋酥，紫色的，那螺旋有螺旋纹状的哈，那这个是我们目前销售量最好的，卖的最多的。那还有就是像方块酥、像凤梨酥那种皮啊，一般就做这几类的产品。那这现在就是搭配，比如说现在中秋节快到了，一般就是开始在有订单在进来，在接受订购这样。统帅芋冰城所制作的芋头冰都不添加牛奶以及香料，让客人用得安心。欢迎喜欢甲仙芋头的客人到老字号统帅芋冰城享用。